道哈，我们只要呢在我们的台南物产展的这个馆这个展区里面消费满1500元，消费满1500元哦，就可以有机会得到我们来自台南北门的煎鸭汤哈，我们台南北门煎鸭汤，其实这一次呢，我们总统啊赖清德就职典礼赠送给外宾的这个哇，这个金眼哦，这个粗眼哦，经过哈、哦、太阳曝晒哦所来做的这个金这个粗眼哦，等下1500元就有机会可以得到哦。那如果呢消费满2000元的话呢，我们可以抽礼品哈、哦，那2000元的礼品哇，非常多，有 iPad 啦、啊。哇，很多的家电，各式各样的。那当然呢，如果你消费满3000元的话哦，我们可以有这个抱枕 DIY 哦，抱枕 DIY 的活动哦，都可以自己来哦。所以欢迎所有的大朋友小朋友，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从8月10号到8月18号，为期8天呐、啊、哈，为期9天呐、啊、哈，这样子的一个活动，欢迎所有的好朋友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一起来共同参与我们的活动。各位现场的媒体记者朋友，我们所有媒体大哥哈，我先跟大家报告一下，我们有两个拍摄点，两个新闻采访点哈。第一个就是我们现在所站的这个位置，是我们的开幕仪式，我们第一个的一个摄影机的一个摆设位置，就是我们的开幕式。等一下呢，后面我们后面有一顶台南成年礼，做16岁的一个成年礼的仪式，这是我们的拍摄第二个点。那、哦、啊，从第一个点到第二个点的后，就到后面的第二个点的时候呢，会有10分钟，市长会有10分钟的摊位巡礼，所以大家可以慢慢来，不用紧张。哦，我们媒体朋友哈，大家可以慢慢，就是往后面移动，那边有一顶轿子，那、啊、等一下会有成年礼的仪式，所以我们有两个哈、哦、拍摄点，哦，两个拍摄点，请所有的媒体记者朋友哈，好、哦，让你们告知一下，哎、哦，请大家一起跟我们配合一下，感谢各位哈、哦，谢谢你们，谢谢。
联访时间，就是大家大合照完了以后，我们会有一个联访时间。联访完了以后，市长才开始去走那个选举这样子哈，让大家了解一下。好，我们会有一个联访时间。好，那等一下呢，我们一样就是等下就请你们再移动，会不会往前还是市长往前这样子？好不好？好，现在请大家感谢大家的配合，感谢哈，谢谢。
千年云聚三百年，谁还能扶着不是有天，是重要港口工作机会，人人在此垂涎。七夕这天，四岁成年要办成年礼，要好好敬老人言，才会得到生怜悯。要准备等你不如马虎，毕竟不要等到老，前生前行不如发苦，发苦不要拘泥，26岁的骄傲。然后请店家记得要合影这件事情哦。好，然后麻烦店家们哦，拜托一定要在前面哦，跟我们的长官贵宾一起合影留念，记得带着你自家的商品，你自家的商品来前面哦，一起来合影留念，感谢各位，谢谢。Yeah.
各位现场的朋友，我们的台南市市长黄伟哲，以及我们的远东百货，我们的林运长林江峰，林运长呢，一起共同来进入到我们的会场。以及我们的远东百货，我们的林运长，我们的林张峰林林运长，欢迎所有掌声贵宾就坐，谢谢。2024穿越400
台南物产展开幕记者会正式开始。首先我们欢迎我们来自台南麻豆我们的新生代舞蹈团所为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十六里镇迎宾客。有看到台上所为我们带来的呢，也是原汁原味从台南麻豆所特别带上来的表演团体我们的新生代舞蹈团。那现在呢，台上所展演的呢，是来自台南府城以台南最传统的庆典十二婆解阵。十二婆解阵呢，是属于台南特有的一种义阵文化。那呢，我们结合今年的七夕。做十六岁的成年礼的习俗文化，呈现到地古城做十六岁的年度盛事。大家呢是属于台南特有的凤饼以及我们的饭粿，这都是早上热腾腾所呈现出来的哦。哇，太棒了！将台南原汁原味的台南的这活动、台湾的庆典高贵的精精神哦，从这礼物来送给大家。好，各位现场的朋友们，大家玩，大家好。哇，今天相当的开心啦！我们来了很多很多的好朋友来到我们的现场，尤其呢一年一度的台南物产展呢，在这边盛大展开啊，非常感谢呢。首先我们非常感谢啦哈，我们远东百货我们的公司哈，总公司我们的营运长林章峰林运长，欢迎你，谢谢。哇，让大家认识一下。接着呢，我们要来介绍的是我们的远东百货超市餐饮部我们的协理陈佑任陈协理。掌声欢迎！接下来呢，我们要欢迎到的是我们哇，我们的真正的地主啦哈，而且收宅地主哈，我们的台中大圆白，我们的店长，我们的蓝店长，哇，欢迎欢迎我们的店长！接下来呢，我们哇，店长来了，副店长当然也要到啦。我们接着要欢迎到的是我们的台中大圆白，我们的副店长，我们的张副店长，欢迎！哇。非常的感谢哈，接着啊，当然来了台中大圆柏这么大阵仗，台南市当然也不能输人家了。首先呢，我们要来欢迎到的了哈，哇，真的是原汁原味，将台南的所有的最好、最棒的、最用心的都带来到我们的台中。首先是我们第一名的市长，我们的黄伟哲黄市长，台南市大家长。哇，接着哇，非常用心在规划这场活动，
幕后的推手，已经来台中，他跑好几趟了。我们的经济发展局的局长，我们的林荣昌林局长，欢迎！哇，真的非常感谢。接着呢，哇，我们每一场这样子的活动，跟着我们跑，我们的新闻处，我们的处长苏恩恩苏处长，非常感谢。接下来呢，是我们的台南市半导体产业发展协会，我们的张理事长，理事长，欢迎你。哇，接下来呢，我要容我再介绍一下了哈。我们的经济发展局，我们的商业科，我们的洪科长，哇，非常用心，真是非常的感谢。接着，哇，今天的与会贵宾很多，我们介绍了以后，接下来呢，要邀请到我们今天这个场地棒不棒？棒，很棒哈、哦！而且哈、哦，我跟你讲，真的是非常主办单位非常用心。那主办单位是谁？就是我们的大圆板。首先，我们的远东百货。首先，我们要欢迎我们的远东百货，我们的营运长，我们的林营运长上台，我们支持，掌声欢迎营运长。来，营运长。市长啊，台南市的各位长官，大家午安。我没有想到我要讲话，但是也扣到我讲话。那台南，我做台南。台南的市长，那方市长很认真，到处推销农产品。今年400周年又来办这个，这个全部的物产展，我想这个是很好一个机会。希望各位回去告诉你的亲戚朋友，全部到远东百货来参观选购，尤其台南这些东西都非常的优秀。谢谢各位，谢谢我们的营运长，谢谢。哇，营运长说哈，他很开心呐、啊、哈，他觉得今天哈也跟。我们的营运长报告一下，也跟我们的市长长官报告一下，昨天开幕，昨天第一天开始营运嘛，昨天一天的营业额50万，跟大家报告一下，几个店家，30个店家，这30个店家是非常精选优质来到这里的，所以说呢，跟大家报告一下，50万第一天就50万了。接下来呢，我相信会越来越棒，尤其今天在这么多朋友的加持之下，这么多长官贵宾的加持之下，一定可以更棒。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欢迎到呢，也是我们的台南市的大家长，他带领着这么多的好朋友一起来到我们台中，我们最热情的掌声加尖叫，欢迎我们的台南市长洪伟哲黄市长，掌声欢迎。看到市长不用尖叫。买到好东西才要尖叫，谢谢，非常感谢我们远东大圆板，我们林营运长，还有谢谢还有陈执行长还有我们的店长，这个全台湾营业额最高的蓝店长还有我们张副店长，我们经发局林局长他也是回娘家，以前在台中市政府服务，现在回娘家了，当然这是被我们挖回来的。好东西不能跟好朋友分享，还有新闻处苏处长，还有伴手礼协会张理事长，还有我们商业科洪科长，还有我们蔡延文理事长，各位好朋友，谢谢。那今天非常高兴能够来到台中，事实上我们跟卢市长以前在立法院的时候都是好朋友，但是交情是归交情，但是好东西一定要是跟好朋友来推荐一下的，所以呢，今天我们带了很多很多优质的台南的这个有特色的，这个没有三两山不敢上梁山，为什么？因为台中是一个消费地最强的消费地，我们的有最优质的消费者，所以呢，如果在其他地方这个可能卖得很好，但来台中消费者的眼睛是非常非常雪亮的，所以说一定是这个有点像是华山论剑，你也没有派出最好的这个产品呢，这个其实是通过消费者的考验，因此呢，我想台南市美食之都已经这个不用再争议了。我们光是米其林必比登跟米其林入选，总共目前为止有63家，63家你早餐吃米其林，午餐吃米其林，晚餐吃米其林，你要吃21天，那整整3个礼拜才吃得完，而且很多很多。这个台南市民还有很多很多国内外的观光客很喜欢的产品，他们有去参加米其林的甄选事实上他们自己是祖传已经百年老店了，但是他们自己的业绩已经很好了因为你米其林它还有很多的它的规则，但是事实上它本身就已经用市场用业绩证明了一切了，就如同刚刚主右任刚刚讲的这个
其实我们这几天一天就可以卖到50万以上。那未来呢，我们还有很多很多好朋友，因为大家都备货来不及，那所以说备货来不及怎么办？你只要来各摊位还是可以订货，直接可以直送到家，那我们感谢最厉害的大圆柏能够让跟我们台南市的许多伴手礼、许多好朋友一起结合起来，能够把这个台南物产展能够办得更好，好还要更好。那也希望各位谢谢林营运长，谢谢陈执行长、陈协理，还有我们蓝店长哈，大家一起能够把最优质的农特产品以及最优质的物产介绍给最优质的消费者，祝福大家，谢谢各位。啊，忘记了，从8月10号开始到8月18。810到818，你就发一发吧，好，然后来台中大圆柏能买最好的台南物产，谢谢各位，谢谢，感谢我们的市长，那也跟大家报告一下，刚市长说的哈，我们真的是将最用心、最棒的店家带来，包含各位头上有没有看到，我们带了200颗的我们台南普济店的灯笼来到这边，我们将最原汁原味的台南味道带来到我们的台中。希望呢能够让台中我们这次大圆柏能够再创佳绩。好，接着我们要进行我们的启动仪式。首先呢，我们要欢迎到了哈，我们先邀请我们的市长再次的上台。哎，市长，好，接着呢，我们欢迎到我们的营运长，来，请营运长。好，接下来我们要欢迎到的是我们的局长。好，接下来我们欢迎到的是我们的协理，好，再来我们的处长，再来我们的店长，店长，好，再来欢迎到我们副店长，来我们的理事长，来，我们一起来进行我们的这个启动仪式，来，我们先将我们的启动台呢往前。好，来，我们现在呢，这一次呢，我们将台南最优质的北门盐哈，北门最爱看的盐呢，我们要一起把它装起来。我们每一个长官，请拿一个袋子，来，我们请进行我们的这个盐来试你好成功，来，请装盐，将最棒、最优质的我们的日晒的一个日照的一个盐哈，我们一起来送给大家。那也跟大家报告一下，我们满额礼哈，只要消费满1500元的话呢，就可以得到我们的平安盐一份。好，谢谢。那这一份呢，我们各位长官都是给你们的，请你们自己带走，谢谢。对，这一份是你们的，来，好，谢谢，感谢你们。接着我们要进行的是我们的第二项，来。哇，我们的启动仪式，请你们来，我们一起拍个照片好不好？把那个眼拿起来，拍个照片，来，拍谁啦？来，先看，好，先我们先看前面的媒体朋友，这是我们台南的 JR 咖的盐，成功盐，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要进行了我们下一个台南物产展的启动仪式。好，我觉得啊，等一下呢，我们呢要来请各位来拿着我们由我们这些他所精选的盐，来，我们把杯子拿高，拍个照片，这也是我们的这些他的盐哦，我们等一下一起共同来创作一下。好，我们等一下将我们的盐呢撒在这一块板子上面哦。好，3、2、1，请试服，来，慢慢来，嘿，不急不急不急，嘿，对，哇，将我们的盐呢撒下去，哇，台南物产展穿越400，成功，把它撒光，哇，谢谢。好，来拍个照片，来。好，接着我们下一个启动仪式，来，我们请拿我们的抱枕，那我们请所有的店家一起来拍照，来带着你的商品，
我们一起来拍照，来，接着呢，我们要来一起合影的练一位，来，接下来呢，我们要台南物产展，那我们请所有的店家来，我们请一起来拍照合影的练哦，来。来，我们一起店家来，我们一起往前来，我们来，就我们就直接这样子拍摄哈，来，来，我们接着来台南物产展头买，大家都要画喝杯哦，好不好？一起喊喝杯哦，来，台南物产展喝杯，来再一次哦，再一次哦，好，来，一二，台南物产展。喝杯，好，谢谢。来，接着我们先进行一下，因为市长的行程比较赶，我们先进行我们的一个市长的一个联访的行程。来，来，我们媒体朋友，好，来，我们市长的一个联访行程。好，接下来我们要来让我们市长来进行一下我们的一个摊位巡礼。来，各位好朋友，我们的市长，跟大家来，来，市长，来这里，来，这边，这边，不好意思，对对对，来，好，来，我们的张理事长来带领。嗯，好，下面好 ，OK 哈，好啊，这是我们台南的潮虾饼哦，台南虾饼，潮虾饼，潮虾饼哈，行，哦，好，那。对，这是我们河口味哦，这一口，这一点会出来哦，这嘿河口味，哦对，赚好多，就赚的哦，好，啊，嗯，哦，这边好，来，那这是我们的。喝起来了，喝起来了哈。哦哦，我们西施炖的哈，谢谢哈，好，好，哎，小姐哈，这是花蜜，龙眼蜜哈，西，来来，啊，来，你到哪边？没有成年礼，先叫你帮我庆祝，成年礼啊，蜜茶，蜜茶，蜜茶，啊，伊也要用成年礼，你有听到讲要用成年礼吼？啊，谢谢，啊，还是中哦。哦，那试过就好了，我来听你。好，啊，咱台南的经验啊，记得吼。
好，谢谢谢谢，好，来，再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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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问大家，问大家，来，加，加把姐，加号，哦，一，来来来，位置位置位置啊。大家拿一下，大家拿一下，来，大家拿一下哈，来来来。